准备好了吗？首先，购买或借用亚马逊 Fire TV 设备。Fire TV Stick 或 Fire TV Cube 都可以，因为这些设备带有特殊版本的 YouTube 和 YouTube Kids， 它们不需要 GMS 即可运行，因为亚马逊设备也没有 GMS。 但是这些应用程序不支持触摸控制，建议连接滑鼠、游戏摇杆或蓝牙遥控器控制。准备就绪，现在打开 Fire TV，亚马逊应用商店，搜寻 GTV APK Uninstaller， 打开它并找到 YouTube 应用，按住圆圈按钮并选择备份 APK， APK 被保存至 Download 资料夹。现在打开一个文件管理器，这里我们使用 Explore，下载中找到提取的 YouTube APK 并使用任何可用方法将其从 Fire TV 中拷贝出来。如果您没有 USB 外形分离器，您可能需要将其发送到云端。现在将 APK 文件发送到 MatePad， 使用任何你喜欢的方法。使用文件管理器安装它 Files。完全使用所有功能，包括登录，但请记住，它只支持遥控器、摇杆或滑鼠，